我们现在来示范那个玻璃除油墨。哦，这台车是 NX200，那它的玻璃油墨，它之前是有上那个破坏型镀膜。我们首先要把那个它的一些表层的那个物质把它清除掉，让它有亲水性。把它回过去，来，像我们手指的这一个部分，它上面还有一些物质，所以没有办法完全清除，所以在这个位置的话，要继续再涂抹。它涂抹的时候要稍微用力，稍微用推的。你如果是轻轻的推的话，可能一次没有办法，可能要来回好几次。好，我们等一下除完的时候再来看一下亲水性。Lenses NX200T 更换 SM 细胶雨刷胶条，这是第二次的油膜的清洗。车主说会跳动。那因为它玻璃有上过拨水剂，我们已经第二次做清洗的动作。然后我们这样持续的喷水做测试，看看有没有车主所谓的跳动的现象。胶条都是我们原本的胶条，我们只是用龟苓膏帮玻璃做个清洗而已。那这个时候刷拭如果有异音的话，是正常，就像碗盘刚洗好，一定色的。然后让车子去路上跑个几天，玻璃吸附个油烟之后就会顺畅，这没有关系的。那车主可以选择在玻璃镀膜，玻璃镀膜是薄塑的材料，尽可能不要用拨水剂，因为拨水剂是那个细一定会产生跳动，这是我们这么多年的经验。持续在喷水。刷拭非常的顺畅，证明了一件事情：玻璃不要有拨水剂的。胶条是原本车主使用 SM 觉得很跳。但是目前玻璃龟苓膏洗完之后，雨刷完全没跳动，越用越顺畅，目前也没有异音了。这样刷拭起来 OK 吗 ？OK 了，有跳动吗？是没有。没有跳动了哈。OK。